朋友们，大家好。今天我在这里呢，想跟大家说说言论自由这个话题。我就是想从台湾的角度以及从德国的角度呢来分析，到底言论自由是什么东西？台湾到底有没有言论自由？因为在我们的认知当中，台湾人特别自豪地说，我们台湾有绝对的言论自由，我们可以骂总统怎么样。然后呢，他们还特别自豪地说，你看你们中国或者是你们中国大陆，连骂那个国家主席习近平都不行，然后呢还会被消失。这一直呢是台湾人特别引以为傲的地方，那就是所谓的言论自由。那么今天我就想与大家讨论一下，特别呢欢迎台湾朋友们一起加入啊。对于台湾有没有言论自由，我之前就是数年前，我是觉得是肯定的这个答案，但是随着时间的流逝，我就越来越否定这个议题了啊。从过去一段时间以来吧，越来越多的台湾朋友们，一些台湾网红，特别是原来偏绿的，甚至呢是台独的网红，纷纷到中国那边去。你们台湾很多人叫中国，我认为呢应该叫大陆。到大陆那边去做直播，或者是去大陆那边旅游、观光等等。去了那边之后，他们的认知、他们的三观，可以说来了一个180度的转弯，来了一个完全的改变。好了，这些人在网上，比如说在油管上面说了真话之后，那让那些台独们，让那些绿营的们，真的玻璃心呢碎了一地，受不了。然后呢，对他们进行了猛烈的人身攻击，甚至呢叫他们在大陆不要回来了，你们在那边领取中国那边的什么身份证啊什么就可以了，我们台湾不欢迎你。你看，这就是所谓的言论自由。所以现在是这样啊，就是符合绿营世界观的，符合台独三观的，在一个同温层里面的，那么你就可以说，你可以骂什么中共呀，可以骂习近平啊，但是你不能说任何不符合台独世界观的绿营的这种话，真的不能说，不能批评，他们听不得哪怕一个字的批评的声音。然后呢，你这些到中国去，到大陆去，你绝对不能说任何关于大陆一些正面的东西，哪怕半个字都不行，否则你就是通共，你就是拿了中共的钱，你就是吃红的，等等等等。反正呢，就是不把你置于死地，他们绝不罢休。你看，我之前其实呢，对那个偏绿的那个人叫钟明轩吧，对吧？他应该是从去年开始就去了大陆，然后呢，第一次去大陆的时候，也就是就是不是毁了他三观，就是完全改观了他的三观。然后呢，他就说了，你看中国人，他当时是说中国人的啊，你看中国人呢还是很友善的，还有中国这设施呀是挺先进的，等等等等。然后绿营的人当然受不了了，然后就说他怎么能够通共呢？你就别回来啦。反正就是刚才我说的那些话。钟明轩当时呢受了很大的委屈，他甚至在那个镜头里面都哭了啊，因为他这个人一看就是一个比较同志的人，又比较娘的人。开始我对他的那个感官不是特别好，因为我知道他的立场是偏绿的吧，立场是偏绿的。我一般是对台独啊，还有偏绿的人没有好感。怎么说呢？因为当时在油管呢推荐了他的那个频道给我，我就不小心手贱呢就点了进去，看了一下，觉得好像还可以啊。开始虽然我对他有些的话语，因为他还是比较偏绿嘛，开始的时候有些反感。后来我是忍着啊，就是看下去，越看下去我就越被他的言语所吸引，因为他这个人呢，我认为是比较真实的，他有什么就说什么，也不怕得罪人，我就喜欢这种。所以后来他做了几期去大陆的，还有去其他国家和地区的旅行的节目之后，我就越来越喜欢看他的节目了。虽然啊，我还不是完全同意他的世界观，也不是和他在一个同文层里面的人，但是我觉得他至少他敢讲真话，不怕得罪那些台独呀、绿营的人。这我觉得是一个对我来说，我是认可他人品的人，
不管他是什么世界观是属于哪个的啊，反正我觉得他是真实的敢讲真话的人，我就觉得很佩服。然后呢，这几天大家也知道，就是馆长到大陆去做直播，全程直播。他原来就跟绿营就闹崩了吧？应该是2022年、2023年的时候就闹崩了，应该是因为柯文哲吧，柯 P。之前他是挺绿的，所以呢，我开始的时候应该是6、7年前我就关注过他。开始的时候也是油管推荐了他的频道给我，我就点击进去看了。他是在台湾他家里呢，坐在电脑椅上做直播的，然后一片的骂时政，骂各种不满，骂国民党，骂大陆，骂中国，骂习近平等等，反正什么都骂。我知道他那个偏绿的立场之后，我就越来越不喜欢看了啊。后来我就看他拒绝韩国瑜，然后呢，他亲那个蔡英文空心菜，然后呢还跟空心菜见了面，还帮民进党站台。之后呢，我就不太关注了。他自己说，他是2022年开始，好像跟那个民进党搞翻了嘛，然后就完全是跟民进党势不两立了。现在变成了他们就不共戴天的人了。应该是那个柯 P 呢被抓了之后，他就看不下去，于是呢想要营救那个柯 P，这可能也是他呢到大陆搞直播的原因之一吧。我认为，我现在相信了啊，他去大陆搞直播，很可能就是想让台湾人，特别是那些绿营的人，看看什么是真实的大陆。过去啊，好多台湾人他真的受了不管是国民党的还是民进党的宣传，所以很多台湾人对大陆有特别让我们中国人还有大陆人呐、海外华人，匪夷所思的那些错误的观点，就是怎么台湾人会对大陆有那么错误的认知呢？台湾海峡也就是100多公里，但是台湾人内心他那堵墙，或是他们内心那个海峡，已经是相当于2个不同的世界一样。已经数万里了啊！作为我们海外华人还有大陆人，真的难以理解为什么那么多台湾人对大陆人有那么深的成见，甚至是错误的认知。那么像馆长这种人，他有勇气，他到大陆去看看做直播。我认为啊，不管他是什么立场，即使是他是绿色的立场，只要他到大陆去给台湾人做直播，看看真实的大陆的情况，我觉得都要欢迎啊！让台湾人知道真正的大陆，我觉得对于两岸的和平呢是有帮助的。所以这几天，我虽然不是每一秒钟都在看馆长他的直播，但是我还是比较关心的。比如说他去上海呀，去杭州呀，给大家看看上海的街景，看看那个黄浦江，看看浦东，看看浦西，或者是上海的特别漂亮的、特别摩登的夜景。馆长是第一次去大陆，他40多岁了，所以他的很多举动，对我们大陆出来的人来说，或者在大陆人来说，好像匪夷所思的。但是如果你考虑到他从来没有去过大陆，然后呢一直在被民进党他们的媒体洗脑，他形成这样对大陆可以说是落后的错误的认知，也就情有可原，也就可以理解了。所以他那种对我们看来大惊小怪的，像这种馆长进大观园那种举动，也就可以理解了。他当时说啊，你看这大陆的厕所有门儿，他是讲讽刺绿营、讽刺台独那些人，还有讽刺呢那些台独那些大佬，比如说大陆呢什么高铁没有靠背啊，厕所没有门啊，或者连那个茶叶蛋也吃不起，然后呢在深圳吃泡面要被很多人围观，像这种匪夷所思的，让大陆人笑得大牙的话，但是台湾很多人还是相信啊。所以呢，这次呢他去大陆做直播，我认为呢是对整个台湾人还是对整个华人圈都是有很大的帮助的。有些人也反对啊，比如说有大陆人也反对馆长去大陆做直播，其实他是想去捞钱的，想搞流量的，等等等等。反正呢，那个嘴长在每个人的脸上，你想怎么说就怎么说。我认为啊，馆长去大陆是有很大的正面作用的，特别是对于两岸的交流，特别是消除很多台湾人对大陆对中国的误解，有利于两岸的和平，我觉得这非常有帮助。
所以我是举双手欢迎的。我也希望呢，今后不管是谁，不管你是台独的人，只要你想领一个台胞证到大陆去观光也好，做直播也好，或者拍视频也好，都表示欢迎。我呼吁大家不要只去大陆的1线、2线城市，也去大陆广大的各个省份去看看，到农村去。真的，你只要去过城市，然后去过农村，去过小的城市、大的城市都去，然后呢，去各个省份，比如说你去了上海呢，也要去广西啊、云南、贵州、四川，也要去什么内蒙啊，还有东北或者是新疆啊、西藏都要去看一看。如果你光看大陆的1线城市，它确实非常的先进，比世界上很多发达国家的城市都要先进。但是这只是中国大陆的一面，中国大陆是多面的，也多维度的啊。所以呢，还是呼吁大家一定不要忘记啊，大陆的中小城市还有广大的农村都要去看看。所以要消除误解，去大陆看看是非常有必要的，否则什么都是坐井观天、纸上谈兵。这次我特别关注了啊，就是关于台湾所谓的言论自由。从馆长去大陆做直播，我就特别的发现呀，台湾真的是假言论自由，而真的是绿营恐怖、绿色恐怖。真的，我用绿色恐怖这个词。以前国民党的时候是白色恐怖，对吧？现在呢，绿营执政变成了绿色恐怖，台湾就是在绿色恐怖之中。馆长在大陆说了真实的话，然后呢，被那些绿营的人，被绿色的所谓的大佬呀，还有被什么三立啊这种台独的媒体打成什么通共啊，对吧？然后呢，拿了中共的钱呀，等等等等，反正很多。然后呢，整个台湾那些偏绿的要等着修理他。现在，所以那个馆长呢，一想到要回到台湾，就有点担心，有点难过。他在大陆真的特别开心这几天，但是一想到回到台湾之后要面临这个民进党呀，还有绿色恐怖那些修理吧、打压吧，当然就心里特别有压力，可能连觉都睡不着。你看，凡是不符合这个台独世界观的这些言论都是不能说的啊，半个字都不能说。所以我说啊，台湾真的是假言论自由，真绿色恐怖。我不知道大家同不同意。另外，我还发现，因为我在德国居住了那么久，所以呢，我觉得其实台湾也是属于西方选举制的一员，所以台湾整个社会现象跟德国其实非常的像，跟美国也非常的像。我认为跟德国特别像。比如说，德国它整个社会，不管是你左右的媒体呢，都是非常仇视中国这种社会制度的。就是说，你在德国作为记者也好，作为公众人物也好，作为政客或者政治人物也好，你绝对不能说中国正面的东西。如果你说了，那你就是通共，你就是中共同路人。你看这种词、这种用法，是不是跟台湾绿营的说法是一模一样呢？绝对不能说，否则啊，你在德国这里啊，你从政就没有任何的机会，因为首先媒体就会全部帮你抹黑，说你是刚才说了通共的人，你是对共产党有好感的人，那么你就违背了德国社会、台湾社会所谓的政治正确。那你就说，你只能说共产党的坏话，绝对不能说共产党的好话；你只能说中国的坏话，不能说中国的好话。所以呢，德国也一样啊，是绝对没有所谓的言论自由的。当然了，你们所谓的言论自由说可以骂总统，可以骂德国总理，但是你要想到，为什么要骂他呢？如果一个国家的领导他做得好，没有必要骂他，对不对？你骂他，就说明他做不好，没有像你想象那么好。而且，你不是自打嘴巴吗？当时比如说那个空心菜，还有什么赖清德，都是你们自己选上去的。那你现在又骂他，那就说明你是脑残嘛，你选了他，对不对？而且我还发现啊，就是像德国、像台湾这种社会，它没有公约数，没有社会共识，所以整个社会呢是非常非常撕裂的。我把这种社会呢比作一种拔河，大家知道拔河是什么样，对吧？我拉你过来，然后你使劲的把我拉过去，就像拉锯一样，
来来去去，来来去去，所以整个社会呢没有进步，或者这个进步的速度非常非常慢，因为大家没有公约数，互相拖后腿。本来对这个国家、对这个社会有利的政策，但是为了反对而反对，最后呢，让这个社会呢一直向下沉沦，或者是原地踏步。你看，很多在台湾有识之士呢，就伤心地说：“你看台湾呀，一天天在退步，一天天在原地踏步，大陆那边在一天天进步。”这就是两个社会制度不同而导致的那个发展轨迹的区别。我到德国来30年了，真的，我的观察就是，德国社会很多方面啊，30年来没有任何的进步，反而在退步。比如说，德国的社会治安是越来越差，比30年前差多了。现在德国几乎每天在人群密集的地方都会发生什么砍人的事件，对吧？砍死人的事件时常发生。比如说上个礼拜是前个礼拜又发生了，在巴伐利亚、在柏林、在其他州。所以现在出去啊，我就特别的担心去人员密集的地方。我的德国伴侣呢，甚至他说我们下次呢去中国去旅游的时候，一定要买2件防弹的那个背心。他担心，比如说他去德国火车站坐火车的时候，被人呢用刀子来捅。如果他穿上这种防弹的那种背心呢，还有要防到这个脖子这里的啊，至少比没有穿更能保命，对不对？这是他亲自对我说的啊。我在网上看了一下，像这样一件防弹的背心，在中国大概要1000多到2000人民币，其实也不便宜。但是他说值得花这200多欧元。所以从这个小小的例子，你们就可以知道现在德国整个社会治安有多差。然后呢，德国它整个城市比原来就乌烟瘴气多了，也没有以前那么干净了。然后呢，在欧洲这城市小偷特别多，德国的柏林也不少。但是最乱的，比如说是什么？意大利的罗马呀，西班牙的马德里呀，巴塞罗那呀，还有法国的什么巴黎呀，等等等等。反正啊，整个西方社会它的社会风气啊，世风日下，真的不得了。另一方面，特别是这10几年，整个中国大陆的社会啊，它正线的转变特别特别的好。比如说，全世界我认为呢，没有比中国更安全的地方了，几乎没有了。也许呢，新加坡有，也许台湾有些地方有，但是呢，总体来说，我认为呢，大陆是全世界数1数2最安全的地方。这就是为什么现在在大陆越来越多的人拥护这个大陆政府的领导呀，所以大陆人就不理解，那为什么要去骂这个政府呢？对吧？当然，大陆也并不是说它所有方面都非常的完美，也有很多的问题。这个世界上没有任何一个完美的国家和地区，但是大家如果是多关注那个问题，从这个问题解决问题入手，让这个社会一点一点的变好，那不是就更好了吗？对吧？那为什么要抓住问题，然后呢，要让这问题放大，然后让问题更严重？就像台湾一样，拉住对方，拖住对方后腿，不让对方去做有利于这个社会的事情，最后导致呢整个社会越来越沉沦。像德国社会也一样啊，也就是大家没有社会共识，所以呢大家互相拖后腿，导致了很多这个政策执行不下去。然后呢，这西方这几十年来极左的统治整个西方这很多很多的国家，所以导致了很多社会问题，就是因为这极左导致的。比如说德国的移民问题啊、难民问题啊等等等等。这就是我为什么特别不看好西方国家的地方。然后我们回到这个言论自由，德国也是没有言论自由的。否则你们可以看到，从我这几年做咱们这个频道，也可以给大家比较清楚了，就是德国的媒体啊，可以说99%它都是报道大陆的时候，报道中国的时候都是负面的东西，对吧？其实是正面的那个内容，它也会做一个负面的解读。比如说咱们今天上午上传的那个视频，是关于中国双航母在西太平洋做演练的，然后呢就被德国媒体解读为在那里呢咄咄逼人，然后呢是挑衅美国在那个地方的霸主地位。难道西太平洋就属于美国的吗？西太平洋离美国有多远？离中国又有多远？对不对？
德国媒体过去偶也报道，比如说美国的那个什么航空母舰到南海，他们说是去做航行自由，是为了保证其他中国邻国的安全，他是做这种解读。而中国呢，它的航母一到南海去，或者一到西太平洋去，就是耀武扬威了，就是去什么挑衅美国了等等。你看，完全是站在美国的角度说话，所以可以发现，这个德国的言论自由也是假的，像台湾一样，不能说中国任何好话，只能说中国的坏话。台湾的媒体一样啊，特别是绿营，只能说大陆的坏话，不能说大陆任何正面的东西。所以这次馆长还有以前的钟明轩到大陆去，被绿营修理，就是这个问题。台湾的言论自由真的是假的，真正的台湾现在面临非常严重的绿色恐怖。希望台湾人还有整个中国大陆人、海外华人团结起来，才能消灭绿色恐怖，才能消灭台独，让中国发展壮大，让台独不可能得逞，让统一早一天到来，这样才能彻底消灭绿色恐怖。好，朋友们，你们怎么看台湾的言论自由呢？以及你们怎么看台湾现在所处的绿色恐怖呢？朋友们，今天就到这里，感谢大家，我们下期见。